啊，这里抽鲢用多少钱一天呢？这里抽鲢用50半天，一天能搞几条啊？一天最多的时候搞60来条吧。多少？60条。60条抽鲢用啊？对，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。这哥们儿一看绝对是老板的托，怎么可能？我是没有见过一场鲢用可以抽60条的。他说居然可以抽60条，不是老板的托是什么？来了，搞一搞，日料抓紧开。今天用的还是钓鱼王的破天鲢用，因为水估计比较浅，用这个神沃颗粒做底窝，前期日料比例不要开太干，开个0.5到0.7的水比就行了。哇，这里的水好浅啊，含漂就1节竿，我是70公分的漂，差不多有约在2米左右。这哥们儿说钓60条，应该是小的比较多，所以说我们今天准备的线组就是3号的大线，2号的子线，10号的海吸。小鱼嘛，它的吸力比较小，所以我们海吸钩依然用的是7米2的突击鲢4带，直接钓离底30公分，手里今天钓个5条就行，兄弟们。来了，呵，哎呀，第一条兄弟们倒档，上来，这个倒档就不用抄网了，不要抄，第一条不要漏跑了，来，哎呀，哎呀，必须3颗，哎呦，好大，兄弟们终于明白60条，好大，对近一点，哎呀。来了，哈哈，点了2下子2下整个就大了，装抄网，抄网装上，哎呦，哇，就是，装抄网，嘿，这条比那条大一点了，这条有2斤了，兄弟们，来了，他就在那，鲢用打出了鲫鱼的感觉，他就在那里玩那个饵料啊，他就在那里玩。来，哇，花的全花的，来，哇，那个乖，有冲劲吗？有冲劲，漂亮，正手又是12点。第5条了，花鲢，哦，好漂亮，这个太好搞了，哎呦，来，漂亮，哎呀，这是第几条了？数不清了，数不清，来，抄，漂亮，啊，好嘞，漂亮，来了，我刚说钓深了，哇，黑漂跟钓鲫鱼一样，顶出来，哇，大头又是正口12点。哎呀，真过瘾，兄弟们！来了！哎呀，这个大黑漂，我的个乖，这么小的鲢用，这黑漂黑的，哇！花鲢，这条可以。哎呀！还挺有冲劲啊！哇，来，正口，又正漂亮！不搞了，兄弟们，猜今天钓了多少条？来，跟着我的镜头走，给你们数鱼。要不要展示？好搞，兄弟们，太好搞了！看看今天钓了多少鱼。哎呀，大不大？刚好钓了10条，50块要什么自行车？这地方真可以，密度确实高。看今天总共就15、16组，还能钓个10来条，就是小了一点。想过手艺的兄弟们，这个地方完全不错，50块钓1天，又是一个好玩的地方。想过手艺的兄弟们可以过来试试看啊！记得关注老吴，带你钓鱼不迷路。